哎呀，终于算好了，好难啊！我的天，去哪里？我现在在口岸了，已经出口岸了，出口岸，然后去把快递啊这些拿来，回泸州，回泸州了。回泸州晒晒太阳嘛，泸州晒太阳也没事，是吧？然后现在的话，我真的我都不知道咋搞了。回去也陪陪孩子，明天可能开个，也不知道几天能到家，然后就在这。还有我3个，我哈珍啊，我哈珍回去嘛，两个人回去，受罪肯定受罪啊！那边的环境，哥你们是知道的，要穿羽绒服。这边搞车，全部是搞大车的，然后就随便我看了一下，没啥。你先去吧。走，那你看他们把鱼拿回来。我在开播了。啊？刚开播。在直播啊？然后这边就随便看了一下车，最终话还是回去再修吧。这边修也修不了成啥样，就起来看了一下，他说：“哎呀，最终还是回去修吧。买一套房子，雨季过了再说吧。先回家吧，现在雨季你见不了啊。回家呀，回家现在也到口岸了，然后车刚才去处理一下，你看现在好看吧？又到这个熟悉的地方，有孩子啊，小姨子，他还是一个12岁的孩子啊！哎呀，你们想啥呀？想啊，回泸州，陈姐到不到泸州来玩？也是你小姨子，他现在，我觉得这个好像没有啥呀，是吧？看一看吧，我点数闻一下，看一下吧。最近真没时间。看吧，这里孩子平时才12岁都不到的一个孩子，你们想啥呀？哪里啥子14岁啊？你乱说，明明16岁好不好？16岁上班了，不回家再洗吧，姐，回家再洗吧。回家的话，请处理的东西多得很，土豆在那里，那边坐着的。回老家，明天看这次回老家开几天，慢慢开。车现在到处都响，反正就这样了。还正在要回去的路上，因为在这里，然后我在又被这里拦下来了，被播音局拦下来了，拦下来这里就要吃饭，饭吃明天才走得了了。看吧，在这里为什么拦下来？就要在这里拦下吃饭了，被拦下来。那个老乡，泸州不是有个老乡吗？我们泸州老乡在这边，然后他知道我今天要出来，然后叫我带点东西出来，然后他们去钓鱼，叫晚上吃鱼。说实话，今天我出来的时间特别的久，太难了，说也不好说，真的，这就是有苦，他只能自己咽进去，还说也不能说，真的好难。真我都不知道下次好不好出来。哥姐姐们晚上好。差一点话就是阿珍在里面，我在外面，他就这次不用回泸州了。这里随便停，去了，碰到阿星了，今天在阿星也请他洗脚了，你去问他嘛。回家了，护照办了之后。哎呀，他不是说还是就是上次我的直播间里面说过那个事情嘛。哎呀，这里面不好说，我都不好说，真的好难。现在包括你们说现在叫那个视频不好拍。现在我就这样跟你说嘛，不管是带任何女孩子，我带不出来。我不知道他们。你醒了？我不知道，就是他们有就是探金钱，阿珍的话都是团聚钱都出不来。吃饱了没有？去了。去那里坐了一下。是的，唐人姐。难啊！今天他的眼泪包起来了，眼泪这样。我回不去了。没有那么夸张了。真的。他说我回不去了，咋办啊？绿卡的话，每年在泸州待满9个月，9个月，还慢慢去申请。签证的话，他发疯的还好，真好签。
整好钱。问题是现在话，整钱好了之后，他能不能出来？是这个出不来就麻烦，知道吧？整，我觉得很好钱。支架呢？支架在车里面，没我了。就是不拿支架，去拿支架吧。不，你去了吧，后备箱。后备箱。晚上下去走。我说你出不来，你这卡是没有机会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呀。哎呀，难！过年，但是这个5年，我每年待9个月，云南咯，你来不来聚一聚？待5年，哪里练出来的？我们不能这样说，是被练出来的，是吧？直接回家练啥呀？练谁练我啊？明天不知道，慢慢开吧。车子有问题，开不了太快，走停停的走吧。也不慌这一点点时间，什么情况？哪个长一点？回家呀，回家了。稍微往后倒一点。哎呀，要不要一起去泸州？我一个人开车累呀。一边慢慢走吧，走停停的，不这么累了。每次我开车回去太累了。反正就这两天能到家就行了。反正这次话我是要崩溃了，说实话。又还好在这里这么难出来，你们说怎么出来的？反正现在说实话很难。我们有结婚证都很难，没有结婚证的不用结婚。这是有什么？这是我和阿珍是有结婚证的，出来都特别难。如果没有结婚证的这些想拿护照出来，不现实。我就可以这样跟你们说，现在就是走哪里可以走啊？坐飞机可以坐，走得了。问题我自己坐飞机坐不了，我自己坐飞机要去跑一大圈过去，坐飞机就可以回去，就没有问题。坐飞机那个价格的话，我坐车坐过去，然后坐上面买机票，多了都花了，那个算下来还多一点。然后现在的话还面临一个问题很难，就是我们不是办了那个证吗？那个证办了之后要再办这边的证，还办不了。你说难不难，哥姐们？那这边的离了，这边再办。那我们回去有啥用啊？那回去了再办那边。那又这边离了又回去办那边吗？那怎么办呀，老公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叫你了。在这里，在张城。我在我们这边有的，在那边就办不了。那边今天我又联系了一下。就是要米。你要怎么就像晚上睡觉说的呀？我要这边离了回去办那边，办了之后就可以。但问题是这边又没有了。就是要米呀。去把那瓶水给我，来坐着。我现在，怎么出来的？你怎么出来的？这里面我就不，怎么出来的？我今天这里面我就不讲了。反正这里面我就不讲怎么出来了，反正出来了。等了2个多小时才出来。给了。不要说，这里面不能说。肯定给了的。这里面不能说这些。不然怎么那个嘛？我要说这些啊。好，不说了。大概能猜得到这些。不管猜的这个直播间里面不能说这个。对。是的，我都跟你说了2、3次，跟你说不要说。姐姐给我的口红。哎，姐姐你们去哪里了？土豆下次不让他回去了。那我咋办？那边出不去，强哥，那我问了，那边也出不去，我咋来？我带着他进来到时又出不去，麻烦死了。是，太麻烦了。空哥在口岸有没有在口岸附近的哥你们过来，今天晚上喝2杯，明天我们就准往回走了。土豆在家的孩子也不香，我们2个，因为我们这个的账号缺一不可，2个人。阿珍和我必须2个人都必须在，以后我不知道啊。无名哥到不到泸州来哦？这拿到多几个啊？7个。老公，好看吗？可以喝2杯，好看吗？好看吗？这口红好看。这个颜色好看的。对，颜色很好看呀。黄黑皮都很适合。现在都卖断货了。可以烧2个菜。多大的？太喜欢这个颜色了。擦起来好舒服。在口岸，掉到了。掉了7个。我这次回去我就。这个色号现在都没有。
哇，好莫灰。对呀、我这刚就这个颜色是吧？啊，现在都姐姐没有。给我的，我这次回去我看了，他在家里面待一段时间，我刚好有拍在自己家里面吧，太贵了。先拍来看吧。我不行的话，我就在家里面嘛，带了一件，因为我给就是姐还有就是给姐夫他们带了这边的8+1嘛，带了一件8+1，带了一件咖啡，然后我带了一件红牛，带了3件出来。不然我想多带2件，带不出来了。又辛苦，又辛苦姐夫了。我反正是了解到了，我这边不好说，说实话我是了解到了，只能说这里面如果有想了解到这些情况的话，哦，那个可以吃吗？了解的情况你们想了解可以，就是在粉丝群里面啊，这些跟小张发信息可以。那是贝壳不是吗？啊，那个不是贝壳吗？头棒，可以吃。头棒。周六开播吗？周六我不知道，今天星期几啊？今天星期4是吧？今天星期4吧？推啥呀？不用推一个，其实真的麻烦啥呀你？拿我剪，把屁股剪掉。你看我这里面不是榜样大哥不是都在直播间吗？你那个说的是吧？今天5月4。对，那也行的。他那不是说。是那啥，罗非鱼高兴吗？嘿。啊，不怕，这个我们那个夹。怕都不会。我不知道。老公，你过去点儿，不然后面东西有点多。没事，这里回去干嘛？吃得好，吃好喝好睡好。哎呀！给你发消息没有？我今天我出来，我在那里处理事情，又在那里面一会儿跑进去跑出来的。成哥，搞着跑过去跑过来，又手机没看啥，然后出来之后马上去拿快递，快递拿了，然后就在这里。是的，厨子哥，和上次一样的，比上次还严重一点。上一次的话，我们出来，你看那天你跑得快，你不知道。现在车还没修好，出来去咋个修个车咯，啥用都没有。还是回去慢慢搞。口岸已经出来了。我们看爸爸弄大鱼，你看爸爸弄大鱼。便宜不过关，便宜是在泸州修车啊，泸州修车上我不是在蒙塞那边嘛，他有个修车店，他说我这里最多1000米就搞定了。跟我搞得好好的，不去4S店，4S店的话，这个要3000多米。干嘛？我问了一下。干嘛？妈呀！我出来刮得夸了，今天又刮得夸的。反正我不知道能开到哪里算哪里吧，反正也要开着走啊。不开的话，车丢在这里，我回去的话咋回去啊？回去没车也不行啊，没办法，这边这些路。我厨师跟我的条件，你叫我去换那个，我哪里去换啊？待会儿我又说换不起，没有米，待会儿跟你们说小唐又哭穷，是吧？现在在口岸外面摆摊，我回去叫阿珍，现在挺火的，回去看看有没有什么水果嘛。我改装市区要多花多少米啊？我有那个条件去改吗？没有。今天他们老乡，拿过来一起。老乡去钓鱼才钓了回来。来嘛，来，我们这坐着剪好剪一点，你这样蹲着好难受啊，不影响的。我开啥玩笑？我真的今天没晕车。今天因为我们出来的时候，我是因为想着的我可能就是出来很难，我都想着了。然后他也在担心嘛，担心出不来，就想着那些事情，想着他今天就不晕车。累不累呀？肯定累呀，但是这个也是我们的工作呀，再累也要坚持啊，大哥。我说了开小唐玩笑，随便怎么你随便说小唐咋说和随便说小唐阿珍随便说都可以。老丈人我觉得老丈人也没有说的啥是吧？让你们去这样说老丈人，我觉得没必要。差一点哭了，厨师哥差一点眼泪出来了，但是过来了，然后眼泪一收又收回去了。你还笑我？哼！他一直刷屏啊！你不说的话，他一直刷。就像那天那个另外一个，是的，春节准备回去了。
太爱哭了，一点事情回家团聚。那人家什么东西都是心里面想着，肯定就想哭嘛。有时候就是很容易被感动，知道吧？我不想，很容易被哭出来。你看这么多天，你看这么久，你看小张踢过人吗？没有踢过人，踢啥呀？给他讲是是吧？内心脆弱，那个时候应该哥你们还不知道，很久了，刚出证明没多久。人家子还小哭很正常。哦，他把一个软件我搞掉了。状态好啊，今天状态好啊，今天状态好得很。正在回去的路上哦，今天每次出来都忙结，很忙很结。每次在这里都，然后那个姐夫他们都在说，每次你来这里，叫你多玩一会儿你都不玩。这我说好的，我下次好好玩。今天说，他说今天先玩了再说。回家看嘛，先回家吧。我回家没车呀，出这个，然后车子还要修，美孚的房子还有一段时间，哥们真的还有一段时间，因为雨季现在降不了。没有哪个的重要，问题是儿子在那边家里面